本来还疼，一见你什么都不疼了。好了。媳妇介绍介绍咱们北京城啊。哦，哦，对了，我听小猛说你不是奥运会的时候要来的吗？嗯。啊，后来怎么没来啊？哦，我放不下我班里那些孩子。哦，那你是幼师是吧？对。啊，要那些小孩他们平时不听话怎么办呀？揍他们。啊？丫头丫头快看，这哪儿知道吗？著名的西单商业街，有时间我带你好好逛逛啊。俗气，看这边大鸡蛋看到了吗？那是中国国家大剧院新建的。你看这是祖国的心脏中南海。看那边人民大会堂，那是祖国的大脑。看这儿看这儿，丫头，天安门城楼，你看着毛主席像这儿了吗？看着吗？看那边毛主席纪念堂，毛主席的真身都在里边。天安门广场是全世界最大的广场，每天无数人在那看升旗仪式，每天都有国歌响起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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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哎，你这司机怎么当的？你这个月你工资不要了？你对不起啊，志总，关键是老跟我玩真人秀，你说这大长安街上的，我这小心脏能受得了？头会狂，好好开车。我到地方给你演专场。算了吧，你这种三俗的产品不太适合我们这种有为青年啊。陈峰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我。人家这个恋爱哲学是什么呢？坚决不在一棵树上吊死。结果呢？结果树推多了，在树林里迷路了。慢点慢点。哎，真不去吃点什么呀？不了，说累了要歇会儿。我看着你有点急吧你。人啊，谢谢你啊陈峰。哎，不客气不客气。哪天我在家里做饭你们过来吃啊。我媳妇做饭天下无双。嗯。哎，那个注意点身体啊，别耽误了晚上欢迎大趴。你老惦记我干什么呀？人老吴现在光杆一个呢，我们都有了，你让他多受刺激，跟老吴也赶紧找一个得了。嗯，哎，不是，行啊兄弟，哎呀，到这时候还惦记兄弟们，你不错呀。你啊，哎呀，轻点。陈峰，今天谢谢你啊，真是麻烦你了。嗯，不客气不客气，甭跟他客气，走了。哎，啊，再见啊。嗯，丫头快进来。哎，行啊，你家里还挺干净的嘛，这屋阳光还挺好的嘛。还行吗？就是有点小了吧。嗯，没有啊，我觉得特别好。嗯，
和谁午餐呢？男的女的？明明，他问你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的，肯定比卢曼佳更漂亮。哼，不会又是个胖妞吧？啊，这么着发过来，晚上给朕欣赏欣赏。什么胖妞啊？人家可是我所有姐妹里最好看的一个啊。不过呢，人家标榜只找老外，中国男人不考虑。嘿，最讨厌这种崇洋媚外的。哎，说正经的，我那哥们儿无敌嘛，一个人单着呢，你找个靠谱的姑娘过来陪陪他，安抚他一下啊。他如果再寻死觅活的，我晚上直接把你发给他。真服了你们这些人了，我问人家愿意不愿意吧。你刚刚说的那个小王子，怎么样？王子的朋友感兴趣吗？今天晚上。我主要是冲着那个王子去的，被你说的有点神了。哎，你那个 Mr. Right 呢？今天晚上不是要约会吗？他去上海了，过两天回来。啦啦啦！拒绝我，我拒绝我，拒绝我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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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吴，哎，我媳妇沈冰，胡迪。沈冰，樱桃。传说中的三剑客今天都聚齐了。哎，只有他一个人见。啊，快坐，快坐。我拒绝黄土。哎，你那传说中的女朋友什么时候来啊？对呀，人家给他打电话。咦，居然敢跟我玩关机？哦吼吼吼！没事，房号他已经知道了，一准来。来来来来来，不管他，我提议啊。这么着，为了欢迎樱桃小丸子同志啊，大驾视察我们首都人民的幸福生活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嗯，我提议咱们喝一个，好啊，来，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，谢谢热烈欢迎啊！来，你喝完你帮我跟我媳妇点首歌，我跟你 PK 一下。净捏软柿子，你跟我 PK 呀、啊？你一孤寡老人，你跟他 P 什么 K？ 十四。我有那么好看吗？嗯？我媳妇沈冰，林夏。你好，你好。什么情况？你发给我那短信让他给看见了，我也拦不住他。雷斯，哎，雷斯，我媳妇沈冰。你好，小丸子。你好，这是这个我们草坪乐队照片，你不看着了吗？鼓手啊，该看你一会儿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啊？我兵来将挡，水来淹死你。你找谁啊？卢曼佳说要给我介绍男朋友，不会就是你吧？卢曼佳是谁啊？啊？卢曼佳男朋友呢？啊，他他，卢曼佳男朋友老吴。啊，卢曼佳是那个老吴新认识的一个女朋友。我是。就是你啊。卢曼佳跟我说你对他可好了，老吴人特别好。是啊，我是他女朋友。那你坐吧。啊，坐吧坐吧。你要唱歌吗？你快走开啊，范建雅唱的。哦，其实我们这聚会是一个特别私人的聚会，我觉得你一会儿没事吗？要不然你先走。我一会儿还真没什么事儿。我其实一会儿也没什么事儿，
咱们换个地方玩，这地方挺好玩的，你觉得呢？行啊，反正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哦，我们走了啊，走吧。不用等了，卢曼家不会来了，我已经迷途知返向他认错了。这是你的20000块钱，看好，还给你。就是这个人为了一个赌注用20000块钱让我出卖我自己的姐妹，你是一个欺骗别人感情的骗子。这是卢曼家让我送给你的。哎，要不是因为这张照片，我和卢曼家还不知道要被你瞒到什么时候。你就是个骗子。谁能告诉我卢曼家是谁啊？谁能告诉我卢曼家和你什么关系啊？就是因为他不接我的电话吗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我才认识他3天。那就是因为那个红衣服的女孩。我才见过她2次。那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不喜欢你，行了吧？那你为什么对我跟别人不一样？你知道的，你对我跟别人不一样。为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是吧？来，咱俩喝一杯，我就告诉你。来，真的？对。哎，林夏，你喝完再醉，死胖子！我一会儿再给你算账。喝一杯，我一定告诉你，疯子！死疯子！不要我！今天不是欢迎我的吗？我来给你喝。别干这叫唤！来，对女孩不能这么不留余地。林夏，林夏，你不能喝了。我。林夏，你听话，给我，你别喝，林夏，给我，别喝了，林夏，你听话好吗？听我话，你听我话，别喝了，我不喝，他不说。你说为什么？我为什么今天送给我金武这个王八蛋？哎，干嘛呀？我敬大家，我们这次对点石成金这一仗打得非常的漂亮，我们让那帮人知道北京还有中国最好的操盘手。我们是真正的庄家。 Yes， 来 Yes， 为了把点石成金打成点石成 shit， 干杯干杯干杯。欢迎。嗯，这次绩效最好的是谁？郭小冉和贾平。那你说我们该给他们什么样的奖励？老大，奖品不是就在你的口袋里吗？啊啊哦，好像是在我口袋里。嗯，你不说我都快忘了。
哎呀，哪儿呢？嗯，去看看你们的奖品，他们就在楼下。谢谢吴总，谢谢吴总。好好享受吧。走，咱们也去吹吹风。好。武侠小说里高手的最后境界都是一样的，寂寞，无敌最是寂寞。可明知道那是终点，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人前赴后继呢？因为停不下来，因为身不由己。华勇啊，嗯，今年多大了？28。在这个城市靠自己的双手打拼出今天的成绩，一辆车两套房，你觉得自己算成功吗？没错，要看和什么人比。和现在大多数年轻人相比，你当然算成功的，但是你要和自己比，和自己辉煌的过去比。你9岁就念完了小学的全部课程，14岁考入清华大学。你是个神童，是个天才。但是现在，你28岁了，却还是我的助手，知道为什么吗？老大，你又要说我性格上的问题？对，性格决定命运。你和我那个弟弟一样，性格里缺少狼性。你看看这个城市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已经变成一座战场，仿佛只剩下两种动物，小部分的狼和大部分的羊。你们的性格都太贪图安逸，太懦弱，是这城市的羊。如果你不试图去改变性格中这种软肋，是注定难成大事的。说的有道理，可是老大，我觉得目前在您身边挺好的，能学到很多东西。你是跟我最久也是最懂我的，那你说下面我该干什么？我知道，可是我不建议你那么做。为什么？因为有可能会两败俱伤。但是我停不下来，我身不由己，我除了干这个我不知道该干什么。老大，你一定要动海东公司吗？我要动的是邵华阳，古王邵华阳。怎么着，哥俩想明白了吗？互相认个错。警察同志，把他抓起来说话，这个人犯了刑法就是造孽。警察同志，把他点把火烧了，这个人冤枉的是该杀。警察同志，他放古代的西门庆，放现在的都是臭流氓。警察同志，他现在卖药，他将来他就卖毒。你们俩啊，这就属于吃饱撑的，没时间陪你们这熬一宿。你们是和解啊还是不和解啊？
再聊会儿吧。也不知道吴迪那边怎么样了。玄，疯子跟他爸这些年一直关系不好，所以以后再慢慢跟你说吧。要不然咱们先把他送回去吧。我们不知道他住哪儿啊，知道的全在这里呢。那他也不能在车里这么坐着呀，喝那么多酒再感冒了。哎，要不然送咱那儿。行，走。哎，你会开车吗？这车我比疯子还熟呢。走吧。我看你对我就是泄愤嫉妒恨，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，对吧？追不着姑娘不是你的错，可追不着姑娘你就寻风狗乱咬人，那就是你的错。是我承认对姑娘我是笨，全天下有几个像您似的拿追姑娘当职业啊？您以为遍天下的姑娘都是为您生为您活的是吧？那我对不起劣质是姑娘了，你激动个屁呀！啊，我最起码没拿枪，我对着自个儿的兄弟。您拿我当兄弟吗？我知道，我只不过是您的一个跟班马仔下人。我本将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阴沟。最后悔，最后悔就是不应该把令夏交给你认识。我简直就是在给一个好姑娘注射海洛因。我助纣为虐呀！我笑话，林夏是你私人财产啊！你不介绍我就不认识了，真逗啊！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谢谢，吴迪啊！哎，我知道你跟程峰是好朋友，但是你别忘了，他是我儿子，知子莫若父嘛。所以你觉得我能相信你刚才说的？程峰是为了劝阻张思明殴打自己的女朋友和人家动手的吗？可程峰是不是调戏了菲斯的女朋友被人家给揍了？叔叔，真不是。说实话，我没骗你。好，这个电话我是可以打，但是如果一定要让我打这个电话，那就是我让人家帮我多关他几天，因为我觉得程峰太缺少思考的时间了，他完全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正好可以借这个机会让他好好的反省一下自己，多吃点苦头，没准能改变一些他这个混乱的人生观呢，对不对？我打。哎，你刚才说哪个派出所来的？我忘了。一个不会喝酒的人整天喝醉，一欢天喜地的人整天愁眉苦脸，一乐天外天天要死要活，那天还差点从七楼跳下来。不是我说你的良心是不是被狗给吃了？你懂什么呀？爱情这种东西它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没有，你懂不懂？那不能强求。凭什么你有别人就有，你没有别人就不能有啊？有的是爱情，一个有一个没有的。看着林夏整天为你用眼泪洗脸，我的心都碎了，稀碎。胖子，你喜欢林夏？嗯？在朋友面前丢脸。什么？嗯。哦。嗯。这女孩还挺可爱的嘛。你们都挤一挤，在沙发上靠会儿。我不困。你说这好啊，你到北京第一天，你这睡不着。咱俩就睡不着。什么你？交友不慎呐。其实疯子这个人吧，他其实就是感情上是一塌糊涂，但是这人说实话是真好。这家这俩人，你说疯子、菲斯疯了，这俩人。行啊，
他们都是你的朋友嘛，我相信你不会看错人交错朋友的。哎，嗯，反正也睡不踏实，要不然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哪儿啊？特别好，走走走走走。笨的我早就应该想到啊！你这死胖子终于有喜欢的姑娘了。行啊，身材长点，我以为你是 gay。是，我是喜欢的，怎么了？我一直劝他，珍爱生命，远离成风。你说他怎么就哪根筋烧坏了，他就非得认着您这伙跟他义无反顾的绑架票啊？哎呦，胖子，你以前嘴不是挺笨的吗？今儿舌头跟拳头一块抽风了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林夏确实是个好姑娘，我也承认我一开始对她有兴趣，可是一接触下来我就发现她真玩不起，而且我也不想伤人家。您伤的还不够吗？我跟你说你也不懂，在女人方面你属于学龄前呢。反正我跟你说，你喜欢她你就大胆去追，我不会介意，再说我又没碰她。我怎么追啊？她心里满满登登的全都是你。你想说什么？你没碰过他？我没碰过他。你以为我谁都碰啊？我只碰能碰的。林夏为什么不能碰？想知道？嗯。真想知道？嗯。过来，让你坐着去。来。认错。错没错？错了，哪儿错了？我不该为民除害。哎，不，我错在不该背叛师门，背弃老大，背信弃义。嗯，这还啥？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一开始我对这林夏呀，我还是想碰的，可是后来我发现，这姑娘真不是随便谁都能碰的。我对她呢，那感觉。说爱情吧，又不是，比爱情少点。那是什么呀？我也说不上，比友情能多点，比爱情能少点。我不知道你知道那感觉啊。你这是带我去哪儿啊？12层，第23户。这是一个38平米的小房子，房子不大，但是以后，它就是咱们俩的窝。真的呀？12层，23户。23户。123，这不是我生日吗？傻子，你才听出来啊你！12223。过来看看。行啊，走吧。哎，哥俩出去以后不再打了吧？您放心吧，保证不打了。他是我哥，都怪我不好，喝了点猫尿看错人，把我哥当成仇人了。我现在酒醒了，我真想抽自己几个大嘴巴。我没错没错，他是我弟，我也是没大没小的，他一打我还还手了。其实刚才打的身上那几拳，现在还隐隐作痛在我心呢。行了行了，你们这号老见识多了啊，喝多的时候是掏枪掏炮的，酒醒了掏心掏肺的，是不是？来来，给点签个字。哎哎，出去了别打了，别闹了，别喝了啊。好嘞好嘞好嘞，放心吧。要说咱警察同志真是好啊，这人民警察还帅。是啊，我都舍不得走了。那怎么着，哥俩再待两天？不是，回见啊！您忙着啊，您忙着。这就是我们的家啊。对呀、啊，看，真好。哎、啊，你哪来的钱啊？你看，这墙多结实啊！定金就要5万，
我把所有存款划了划了，我一看才3万，哪有那么多钱啊？我就跟疯子借了2万，他首付呢一共要8万，正好我们公司要分红给我8万，这样我算了一下，首付一交完，剩下的贷款每个月要交2400，20年准能还清，省着点没问题。石头，我要和你一起供这个房子。你真打算留下来了？当然啦，你刚才不是说吗，这个是我们未来的家，那我一定要为我们的家出一份力呀。我躲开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直接来了一下，我就不知道我那钱都跟谁身上了。哎，老吴，睡着了？你怎么着？跟我们出去再坐会儿。行了吧，就我这造型，我上哪坐着去？你走吧，你啊，不等着走了。喂，哎呀，你们俩没事了？没事了。肥四呢？先颠了。不是你一直等在这儿来着？啊，哎呦喂，这天真够乱的。不是去哪儿待会儿吧？行，去哪儿？走着。哎呀！想没想过你老了怎么办？这样下去，无伴终老，孤独一生。你就不怕？怕，所以我才要紧紧地抓住青春的尾巴。游戏人生，早晚会被人生游戏。我们终将经历苦难，这是此生为人必不可少的体验。你能不能正常一点？你不能把征服一个个女人当成人生所有的目标。你现在积累的只是量而不是质，一次一次的重复，你不腻啊？有劲吗？实话，挺没劲的。理想渐行渐远，工作干不干都行，回家冷锅冷灶，每天就靠着出外厮混才能沾点人气。有时候你喜欢一个人吧，你都不知道喜欢他的是什么，其实我打心眼里羡慕你跟小萌。真的，我觉得你们都真爱过，也都受过伤。我呢，我今儿看小猛和沈冰对视的眼神吧，我可能感觉我好像就没爱过，整个一爱无能。你这算什么？顿悟了？知不道。丫头，你看这儿，我将来要在这儿做一个柜子，上面放书，底下是个桌子，拉出来既是书桌又是电脑桌，也就是说你在上面既可以写字又可以打电脑。这个位置也就是柜门上，我要镶一个液晶屏的电视，超薄的那种，拉过来就是个电视墙啊。你再看这儿，整个这一片我给你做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这样你做饭的时候我能陪你在旁边聊天。哎，那油烟不都跑到屋里去了吗？我在这个角给你安一个强力的抽油烟机，烟怎么能跑进去呢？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我都没想到。哎，我天天看那些时尚的家居设计杂志，我都成半个专业的小户型设计师了。哎，石头，这儿呢，这儿干嘛？从上到下全是玻璃的，给你安一个透明的浴室，这样你洗澡的时候我就能在旁边参观参观了。色？我就是色，我只对你一个人色。不知道我每天有多想你，多想你，不知道多想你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的亲人那帮人都看着呢。来来来来，说你是傻丫头，你自己还不信？这么大一窗户，我给你安一百叶窗，这样既不挡光，又能保证咱们隐私，这多好！哎，再看这儿啊，一溜的长沙发呀。没事你往顶上一躺，你是看看书，你是听听音乐，我呢就在那这儿撅着屁股给你端茶送水伺候你。那我们要个摇椅吗？太行了，咱买一把摇椅不就完了吗？
坐在摇椅上，我在后边摇着你。摇啊摇，你一闭眼睛咱就回合。必于人于己，或伤人伤己。你呢，于己而不于人，伤人而不自伤。这么想，你好像真的没恋爱过吧？天就要亮了，给蜂蜜水解酒的。你怎么睡这儿了？你不睡这儿，你还睡大街上了？是，我昨天喝酒有点多，我都断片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以后不能喝这么多酒了。行。你这收拾的还真挺不错的啊，是我向往的前女友小世界呢。玻璃擦得这么干净，你快吃吧，豆角都凉了。好，谢谢。哎，沈冰，对吧？小马，我觉得你真的挺有眼光的。沈冰是个好姑娘。昨天我最后的记忆就停留在她替我挡酒，我林夏没别的。你拿我当朋友，我就拿你当姐们儿。以后你跟朋友我交定了，小暖。要是这两天没事的话，你就把你媳妇交给我吧，我带她游遍整个北京城。那好啊，正好我公司挺忙的，我还怕人家不干呢。啊？怎么了？昨天你们去哪儿了？嗨，我们昨天啊，我们保密。肯定在一起甜蜜了一晚上吧，真让人羡慕。昨天我喝大了之后，没干什么丢人的事吧？后来怎么样了？你几点钟散的呀？我都喝大了。都喝大了。哦。上次拍摄用的东西已经给您洗干净了，对不起啊。真讨厌，下次你一定要小心一点，弄脏了我们跟上面可不好交代。
宝贝儿，你干嘛呢？宝贝儿，开会呢。你忙，你打扫。地心。